赵丽颖最新写真大片曝光，一身鎏金亮片长裙搭配金色发箍，大波浪高马尾，在雨中撑伞，复古优雅。鎏金龙抹风吊带长裙，整体看上去身姿曼妙无比。最为吸睛的当属赵丽颖的上半身，吊带的设计露出大片雪白的肌肤，加上微卷的长发，非常美艳动人。鎏金亮片长裙再加上卷发高马尾，妥妥的金贵优雅范儿，拎起裙摆前行，一身鎏金亮片超惹眼。赵丽颖身上的这件亮片裙，按照从上往下，从密集到疏散方式排列分布，从而打造出了惊艳的视觉效果。纤细的小吊带配合上宽型的 V 字领，能够大方展现出优越的肩颈线条，再配合上高腰设计，轻松就让赵丽颖的身材比例看上去更加的优越高挑。尤其是赵丽颖站在天台上，一手提着裙摆，一手撑着黑伞，缓缓走来的时候，简直就像是在拍电影大片一样，画面十分养眼。喜欢就订阅呗。